北京时间10月28日 ,2018 王者荣耀 KPL 秋季赛常规赛进入第七周最后一个比赛日的对决。大魔王夏天实力 carry 三取 MVP, YTG 32爆冷 RNJM, 终结对手此前11连胜不败 BA 独孤求败力斩 KC 豪取13连胜提前锁定季后赛名额成为东部第一支晋级的战队。今日最佳流川宝 ID, 夏天三拿 MVP 实力 carry, YTG 终结 RNG, M11 连胜划重点夏天三拿 MVP 实力带 carry YTG 32爆冷先分 RNG, MYTG 3-2, RNGM 第一局比赛开局 RNGM 抓到 YTG 连破走位失误收下一血随后在第一条暴君处打出一波完美控制连杀 YTG 两人后收下暴君取得前期优势取得优势后的 RNGM 打起推塔套路十分钟时便破掉 YTG 多座外塔尽管 YTG 这边依靠大乔传送体系以及花木兰顽强守塔在25分钟时被 RNGM 一波零换三后依靠兵线成功推掉水晶拿下首局比赛的胜利 RNGM 先下一城以1-0领先 YTG 第二局比赛 YTG 拿下姜子牙体系开局 YTG 便依托等级优势成功击杀对方苏烈拿下一血随后 YTG 在边路小规模团战当中成功击杀艾克并推掉外塔 RNGM 彻底失去对比赛的掌控12分钟 YTG 下路强拆团打出一波一换三后连收黑暗暴君和主宰 RNGM 在丢失两条远古生物后彻底失去反抗能力17分钟 YTG 在巨大等级以及经济优势下强上高地打出一波零换四后轻松点爆水晶翻回一城双方战成一道一平第三局比赛 YTG 拿下明世隐辅助开局 YTG 便十分主动多次入侵 RNG M 夜欧但未能有太大建树反在上路一波团战当中被 RNG M 关羽接后百里守约被击杀交出一血取得优势后的 RNG M 顺利推掉 YTG 多座外塔后拿下主宰15分钟时已然将 YTG 加入监狱局最终仅用17分钟 RNG M 主动开团一波击杀 YTG 三人之后平推水晶拿下第三局比赛的胜利 RNGM 以 2-1 领先 YTG 率先夺得赛点第四局比赛开局 RNGM 依托鬼谷子和苏烈在前期的强势多次入侵 YTG 野欧取得一定优势然而 YTG 这边应对非常从容在拥有大乔的情况下 YTG 将比赛拖入中期后依靠大乔体系不断运营兵线进行拉扯13分钟时 YTG 在主宰处一波团战击杀对方杨戬后成功收下主宰逆转比赛劣势随后 YTG 不断蚕食 RNGM 防御塔21分钟时大乔下路集结波冲散 RNGM 阵型直破水晶将比赛拖入决胜局第五局比赛进入决胜局开局 YTG 打得非常主动直接入侵 RNGM 也欧以三 buff 开局取得优势后的 YTG 不断抱团小规模团战不断6分钟时便破掉 RNGM 两路外塔打开对方也欧的大门10分钟时 YTG 联手主宰和黑暗暴君全面掌握比赛主动仅用17分钟 YTG 在巨大优势情况下抱团集结击杀 RNGM 马可波罗后 RNGM 在无能力防守被 YTG 攻破水晶最终 YTG 凭借夏天的出色发挥以3-2的比分爆冷击败 RNGM 终结 RNGM 此前11连胜不败 BA 独孤求败在宅 JC 豪取13连胜 BA 黑凤梨3-1 JC 第一局比赛开局 BA 黑凤梨包围断线的达摩拿下一血并拿下第一条暴君占据前期优势随后 BA 黑凤梨不断入侵 JC 野欧干扰马可波罗的发育以完美的运营不断压制 JC 控制住比赛节奏10分钟时 BA 黑凤梨便破掉 JC 夺座外塔来到强势期的 BA 黑凤梨果断开启黑暗暴君
但被 JC 莱克波罗及时抢到，丢掉黑暗暴君的 BA 黑凤梨转手再开主宰，被包围过来的 JC 打出一波猝死团。JC 凭此一波团灭 BA 黑凤梨后一举推掉水晶，拿下首局比赛的胜利。JC 先下一局以1-0领先 BA 黑凤梨。第二局比赛 JC 开局打得非常主动，直接入侵 BA 黑凤梨野欧，成功以三败开局。随后在上路再抓花木兰拿下一血，团战取得优势的 JC 并未占得场面上的优势。BA 黑凤梨这边在离元方体系下成功打起推塔体系，先破 JC 外塔打开局面，凭借兵线的牵制，十分钟时 BA 黑凤梨轻松收下黑暗暴君，将经济煞拉到6000后再收主宰。最终 BA 黑凤梨仅用18分钟，在巨大经济优势下借助三路兵线强势平推水晶将比分扳平。第三局比赛 BA 黑凤梨拿下百里守约中单，针对 JC 姜子牙体系，开局依靠姜子牙体系等级优势在团战上取得优势，但防御塔被 BA 黑凤梨攻破，随后 BA 黑凤梨如同打开 JC 野欧的大门，不断入侵干扰 JC 的发育，并且顺势推掉 JC 多座外塔。十分钟时 BA 黑凤梨便轻松收下主宰，继续扩大优势，逐渐将 JC 压制在高地之内，最终借用15分钟内 BA 黑凤梨再收一条主宰之后，携三路兵线优势稳稳推掉水晶，拿下本局比赛的胜利。 BA 黑凤梨再下一城以2-1领先 JC， 率先夺得赛点。第四局比赛开局 JC 率先入侵对方野欧，双方一级团战庄就拿到白起一血，占据前期开局优势。JC 控住对方蓝 bus 刷新时间不断入侵，借助优势再收掉第一条暴君，随后 JC 不断入侵 BA 黑凤梨野欧，压制奈可陆路发育，在 BA 黑凤梨在十分钟时抓住机会，在 JC 收掉黑暗暴君后击杀马可波罗后拿下主宰，缓解兵线压力，挽回局面劣势。16分钟 BA 黑凤梨在收一条主宰之后，将 JC 压制在高地以内，最终用12-11分钟 BA 黑凤梨借助兵线成功推掉水晶，拿下本场比赛的胜利。最终 BA 黑凤梨以3-1的比分有惊无险的击败 JC， 豪取13连胜，成为首支锁定季后赛席位的战队。今日看点大魔王夏天升级归来，实力带砍 YTG 终结 RNG M， 此前11连胜。在今天 YTG 战队与 RNG M 战队的比赛当中，大魔王夏天演绎超强打野，在全部5局比赛当中均又打出精彩表现，实力 carry 帮助 YTG 战队以3-2惊险击败 RNG M 战队，在止住了此前三连败的同时，终结了 RNGM 此前11连胜。夏天在首局比赛使用李白，在逆风的情况夏天秀一打四，完成四杀斩获四连超凡，可惜 YTG 未能拿下首局比赛的胜利。第二局比赛夏天使用马克波罗，凭借出色的节奏带动斩获当局 MVP。 第三局比赛夏天使用百里守约的屡次打出精准狙击点燃气氛。第四局比赛夏天使用公孙离飘忽走位爆炸输出，拿掉 9-2-5 的数据斩获当局 MVP。 决胜局夏天使用李元芳顺利带起节奏，并且打出 8-0-6 的超神数据，再获 MVP 包揽 YTG 战队本场比赛全部 MVP。 文潘帅